原味黄油加铁柿饼，这个就是啊，我俩特别爱吃的口味，原味儿，就爱吃原味儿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它现在这样挺好，它把这个地方做成透明的，你就能看到里边的黄油了。要不总觉得有的大有的小。对，哎呦妈呀！妈，你这个怎么是这样的？你那好大！哎呦我的妈呀，都快没有柿子了。看我的，这个就是正常，基本上就这么大。而且嘛，一定要在冰箱里面刚拿出来就吃啊。争取就是说一吃的时候，这个黄油都能看见你牙印儿。我们觉得这个时候口感最好了。天呐，黄油嘎嘎香，我都不知道他用的是啥黄油。我就说，就咱也经常哈干吃黄油啥的哈，就没有它的黄油香。我就说他们家这个柿饼哈，我不管吃多少回，吃多少次，什么时候吃我都会觉得特别特别美味。这怎么这样了？看，这个有点小，但它2块。咱就直接收到手之后，放这个冰箱里面冷藏，拿出来直接吃，杠杠的。每次拍这个的时候哈，真的，一点哈都没有压力，特别兴奋。正常我们俩要是一个品拍这么多次，肯定就腻了。但这个，多感觉多好，太美味了。有没有还没试过的？你试试，可好吃了。